来，请试喝看看。谢谢你，请问这是氧气人参灵芝茶。怎么样？喝完我们的氧气人参灵芝茶，有没有觉得神清气爽、通体舒畅啊？太太，先别提您的氧气人参灵芝茶了，你有听过安利吗？我这里有一个对养颜美容非常有效的天山雪莲丹，感觉太太您特别的需要。好一个天山雪莲丹，哪派来的？现在购买还可以打您9折哦。才9折？不对，你的天山雪莲丹哪有我们氧气人参灵芝茶好呢？你才需要我们的氧气人参灵芝茶吧？看你一脸肾亏样的。什么我一脸肾亏样？我可是传说中的金枪不倒，你懂不懂我在说什么啊，太太？哼，我睡过的男人都比你吃过的伟哥多呢，小子。要不要试试？这么拽？正是。好啊，可是你刚刚已经将我的茶喝了，所以你还是要付钱。这分明是你请我喝的，现在却要我付钱！可恶，你这老妖婆！我就是不付，看你还能拿我怎样！我的茶！挡路！太太，你今天你不给我钱的话，我们兄弟是不会放你离开的。太太，有话慢慢说，何必动刀动枪的呢？你要买了？哈哈哈哈！告诉你，因为你刚刚不爽快掏钱，不但价钱已翻了2倍，这帮兄弟的车马费也要你来付。就凭你一杯破茶就要收我那么多钱？我告诉你，我们天山雪莲丹1颗就可以抵过你们5杯茶。哈哈哈！就你那什么破丹药，这天下第一的保健食品，当然是我们的人参灵芝茶。哈哈哈哈！天下第一的保健食品，哪轮得到你们的破茶？应该是我们天山雪莲丹才是。哈哈哈！听好，我们氧气人参灵芝茶完全使用化学合成的香精跟味素，包你上吐下泻，10分钟内送入急诊室。我们天山雪莲丹是用蜜蜂、罂粟、塑化剂加上天山雪莲配制而成，不需吞咬，入口即化，保你天天都想吃。而喝了我们氧气人参灵芝茶的人，1小时之内便会手脚发麻、眼歪嘴斜、呼吸困难，最后全身浮肿而死。没有错。而吃了我们天山雪莲丹的朋友，除了因为防腐剂跟罂粟而能保持青春永驻之外，还能产生快乐幻觉，实在是居家旅行杀人灭口必备良药。那么，在哪里才买得到呢？哈，这位仁兄运气真好，我这里正好有一粒。这颗蓝药有这么厉害吗？失礼啦，普天之下这颗最厉害。臭小子，小心牛皮吹破了！不相信？有种你就刻一粒。你以为我不敢刻？我就看出来你不敢刻。我就刻给你看。刻啊，刻就刻。刻！嘿，你这个臭小子，敢小看我？快呀，快呀！我就刻给你看。呀，刻！刻！嘿嘿嘿，你当我白痴啊？老糊涂了，刻！哈哈哈！进去吧。你不糊涂，只是白痴了一点。现在大家都吃了对方的产品，而我的又比你贵，换你要给我钱了吧？谁都不能从我这拿到钱。这跟说好的不一样。晚了，来人啊，把这个骗钱的带去提款机领钱。